早上好啊！今天下大雨了，看看全是啊，下雨喽，下雨喽！今天准备去县城，去拿个快递，然后寄个快递给我妹妹寄东西。出发！现在我要给我妹妹寄的东西是啊，这个果子酸木瓜，我给她寄过去。哎呀，掉了一个，都是刺儿啊。他肯定喜欢吃这个，这个还没有完全的熟，只是这种时候的这种，熟了之后是特酸，这个时候是特别嫩，还是比较好吃的。哦哟，这茶叶都这么多了，看多不多，长得好不好？嘿，摘了这么多，哇塞，看看这边更多，哎，每一年都很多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呀，这个雨下的，我去，太滑了。整理好东西去县城。我是骑的摩托车的。我的又下雨了。刚才我听到是人工降雨，biang biang一直在打。哇，到县城了，看还在下雨，真冷，都湿完了。刚才在路上是暴雨啊。现在准备去拿快递，寄快递去。哇，刚刚寄好快递，就在那边，我寄的是顺丰。现在过来这边走一走，太冷了。我们看一下我们县城的风景。把我冷的抖的，这个手机都拿不稳了。过来拍几张照片。我操，真冷。我看到有一棵树特别漂亮。哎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？哇塞，看看多好看呢！大家看看啊，我们县城现在已经变成这样了。这个花儿也是蛮好看的。太冷了。现在买个东西就回家了，回家。东西都弄好了，这会儿。现在来到了超市，但不知道买什么了，我丢嘞！买了一个凉拌，居然要6块钱，哦哟！我去，我怎么回家呀？真的很冷，很冷啊！一下雨就特别冷。现在回家了，到家了，到家了！我去，再看，湿完了，这些都湿完了。到家，还在下雨。